趁媳妇吃饭，我用放屁音效整蛊一下媳妇。你干什么呀？想吃过来有呢，自己盛去。不想吃，我肚子有点不得劲儿。你肚子怎么了？你看，我刚刚上厕所的时候我把咱爷黑呀吃的那点金针菇，竟然原模原样的给拉出来了。有人？我说我刚刚上厕所的时候，我把爷黑呀那金针菇。停！滚出去！滚远点儿！你听我说呗。我正吃饭呢，你恶心不恶心呀？你看你现在你别来，你都不得关心我一下。等我吃完了行吗？等我吃完了，我好好关心关心你，行不行？你说是吃门了？眼瞎不是自己看面条。好吃吧？你要想吃呢哈，你就自己去盛。这是什么啊？小美，你要不想吃哈，就滚出去好吗？算了吧，我不吃了，我怕我吃了，我等会儿这么一个大袋儿一个大袋儿的再给拉出来了。走，改门啊！出去！我不说了。你确定你不说了啊？不说了，真不说了，我都在这坐会儿。不许说话了啊，一个字都不许说。不说了。哎呀，你又怎么了？哎呀，我没事儿，肚子有点疼。要不你去蹲个厕所？不去了，我肚子里的东西都拉歪了。停！好了，闭嘴。哎呀，我还是起来走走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有憋住。你走吧行吗啊？你行，你走吧，你让不让人吃饭？大哥，我吃饭呢啊！你怎么这么恶心人？你走吧行吗？走。别让不让人吃饭了啊！不是，我不是故意的呀，对不起啊，打扰你胃口了。你就不能忍一下行不行啊？不是，我也想忍，实在是夹不住。好了，你快点吃吧，我保证不再放了啊，我保证不再放了。你快点吃，我溜达两圈。哎呀，走一下舒服多了。你是不是拉裤兜子的？没有。哎，你干嘛啊？哎，走，去厕所。不是上厕所干嘛啊？你别拉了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肯定是拉裤兜子了。走厕所。我没有，我真没有。你拉倒吧，我都听见你使劲都蹦出来了，滚出去，滚！真没有。